两缸改好全套，动力测试啊，看一下，比单缸的都要稳定啊，马力大，噪音小，油耗低啊，看一下怠速特别稳啊。四缸小围柴启动，看一下啊，改好全套了啊，升级单缸设备，单缸车用船用啊，四颗螺丝固定，稳定性好，噪音小，马力大，油耗低啊，那加油呗。汽车490改好一套启动，改装全套，升级单缸，稳定性好，噪音小，马力大，12伏的启动机，一块电瓶就可以启动，安装简单，四颗螺丝固定啊，加油没？没有啊，你给我引下来，跟着眼引下来。围柴小四缸启动，看一下啊，比单缸的、比两缸的、比三缸的都要稳定啊。改好全套的，升级单缸船用粉碎玉米脱离机都可以啊。稳定性好，噪音小，马力大，油耗低。